宝贝们，某年某月某一天的中午好，我在那屋絮窝呢，跟我同事春霞唠嗑，她和她姑娘中招了，就是有点咳嗽，然后突发奇想，晶晶，大宝昨晚吧有点咳嗽，我说儿子你有点咳嗽，你疼吗？不疼，你干吗？你不干，完今天早上也有点，问的还是没事儿，儿子你现在嗓子刺挠吗？不刺挠啊。疼吗？就是偶尔啊，宝贝们，就是乐意咳嗽，完了，中招了。大宝说了，最强什么那什么者落幕了，免疫者落幕了。那你说头两天我那脑袋疼，大鼻音拉瞎，是不是啊？别的啥也没有啊，我就是那天开始有点气短，这不就是了吗？就鼻子的，有的小伙伴发烧四天才测出来，这大宝的就是咳咳，昨晚有点。哦，我说你咋还咳嗽？你可别吓我。不疼不痒不干，我就搁那块儿剪视频，完了寻思这阳光出来晒晒太阳能洗个大澡，这回妥了，儿子跟妈一起吧，洗大澡吧，咱俩就得备战了啊、哦！洗大澡收拾屋，屋漏又逢阴雨天呐，我坐着嘎子跟小伙伴唠嗑呢，报告我的状况呢，我说这是个啥呢，还有点像瓷片，嗯，黑的，于是乎小崽子呀揍得了，我说儿子呀，他把我这玩意儿催了，他说他听着了，昨晚他俩疯跑的，大宝治理他俩的时候，完了大宝说了，说是默默干的，儿子你看见了是听着了？我是听着了。听着了，那你咋知道是默呢？你们那时候就他来了。默跟老精神病似的，这大尾巴整贼粗，你跨过你瞅瞅，妈妈的最爱。我俩起的挺晚的，完了我打昨天的剩粥，我打死了吃点咸菜，大宝子是那剩饭还有点猪蹄子，完我说妈先剪视频，完洗大澡，完了下午再做，完了就于是乎来了这个两道杠的插曲，我还剪视频呢，剪视频一会儿到时候再见吧。哎呀妈呀，这屋漏逢个阴雨天，行再见吧，这回妥了，下午一堆事儿，家里没止咳药，就是清不清正背点儿，完再收拾屋，啊，剪视频了啊、哦，拜拜了，宝贝们不要开枪，是我呀，就是我现在啥症状没有，但是我现在的外在表现，就好像那个烧糊不烂啃一宿出来的，你看这脑袋，就是我今天的打法，原定哈，剪完视频，那个太阳能晒足了，我要洗个大澡，原定洗大澡呢，一是为了清爽。二是为了迎接两天之后的黑糖时间。这刚才大宝的一测出来这两道杠啊，我这个跟小伙伴唠嗑呢，我说咋整啊，打法换了，都告诉我别洗完澡出去，还告诉我别洗澡，意思你可能没准都已经是，但你要洗澡就容易把这个病勾中了，我说我没法见人了，他说爱咋地咋地，但是我刚才这不所有窗都开通风，把这羽绒马甲套上了，早晨起来吧，这个衣服我录视频不穿，就是一般早晨起来的时候，我有时候呼的呼的床，哎，擦擦地啥的，我就穿这个是干活的，知道吧，没寻思说跟你们见面，就寻思哎，视频剪完了，澡洗完了，哎，做下顿饭的时候力争的，我就换衣服了，这都不能见人的，怎么整呢？完了现在打法变了，就不能是先洗澡再出去了，因为咱家没有止咳的管嗓子的药，要一旦真是初期严重了没药啊，所以我就是现在整视频，整完我就先出去把那个什么甘草片那些买了，然后回来再洗，都不让我洗，我说不洗不行了，这都没法见人了，这要真中招这一周那都得整绿毛上来，快上来，我这个鞋老难穿了，哎呀，全副武装，出门采购，主要是咳嗽管嗓子的药。哎呀妈，这鞋，哎，我刚才这不又把这个帽衫穿上了吗？戴口罩，我上那拿这衣服，大宝一回头，咋的呀？现在上我这屋都这样忍了，我说不是，我要出门，鞋子把口罩都戴上了，哎呀，那死。哎呀妈，这鞋太费劲了，就这个运动鞋穿着正好，口紧那没弹力，
穿上松宽的，穿前费劲。我背双肩包，我寻思要一旦买点菜，我不搁手拎的。拿下小手套，走人。空气太好了，宝贝们，趁人少摘口罩呼吸呼吸。你说我成天招呼啊，不愿意出门，但人真不能待，待闷都能闷出病来。这空气可好了，绕一圈儿，找找干草片儿。春夏说好像不好买，这是老药吧，便宜喽嗖的，还基本没有呢。然后正好家里没菜了，买点土豆，我背双肩包出来的，买点水果啥的，就溜达一圈儿，然后继续搁家窝着。我现在是哪哪都没有那啥，但跟大宝子同吃同住的，也不定哪天就咋地。看看这外边都有点恢复生活了，车也多，人也多，人家应该都是阳过了，自由出行了，自由飞翔了，走了好几家，那撇都没有干草片。然后我上二厂长店转一圈，搁这走回去再问一圈。就我要那小心肠，今天有挺好的。这两个小心肠。某些止步十六强选手喊我妈妈，有没有鸡块呢？药都不起来了，宝贝们，六点多了。自打中午跟小姨在玩剑，你闻着了？你不能吃，默默，两道杠患者吃的，这是之前买的。我说你喝一口，但是。它咳的也不明显，这个是就是含片吧，馋死了，妈给一个你的鸡肉吧，咱不吃哥哥这个油大啊、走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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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馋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走走走，拿你鸡肉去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我差点卡这跑我前头来了，馋疯了，老莫馋疯了。瞅瞅这块这一堆，咋回来歇一会儿我就洗澡，洗完澡就躺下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家似的啥毛病没有啊，就搁床上享福了。等一会儿妈跟小姨说完的给你鸡肉啊，买点茄子土豆，买个萝卜，哎，有的草莓柿子买一盒，那天我吃了两，那里是那个粑粑干，这家炫的，闻着你哥那鸡块味儿吃它，哎呀妈这真香啊。你搁那瞅啥呢？吃了呀！真行，回头瞅瞅。快吃吧，快吃吧。怎么听大宝好像哼了声？宝贝们，莫慌，是我。半夜抽风也不算半夜，大宝今天睡得早，十点多。我刚才摸了他一下，也不烧也不啥的，什么情况呢？哎呀，我就瞅着头发了，闹心呢。这块都是我搅的，能瞅出利索来了吗？能看出来吗？为啥行啥行，然后等过一段没事了，我再出去花钱整去。我自己就瞅的哪块长闹心，我就咔咔搅。看，是不是利索了？前面这我就不动，哎，这地方就不动，就跟这地方有的长的闹心。下午洗完澡啊，我就躺着了的，插电褥子。对，没告诉你们一个消息呢。黑桃时间来了，老准了。我不记日历吗？自己，我后边肯定长。这长咋整呢？这长，完了，我这心脏，那我不更得休养了吗？我就一直躺着看剧。哎呦妈呀，这家看的，这么久。这么搅，你这么的吧，这么搅搅，它还能有点那个层次，知不知道？挺过这阵风，20多天，完了临过年之前，我再上理发店，出不去搅就自己搅，爱谁谁。啊，宝贝们，你们看看后边，我看不见。是不是有点长？还行，就这样，拜拜拜拜。宝贝们呢，这是我们家睡觉最早最早最早的一天了，
没有10点多全家静悄悄的时候。